主子，成王的人一直在外面守着。适才成王分明是针对秦公子而来的，死者的衣物又莫名丢失，下官担心。郑府尹，秦公子是我的幕僚，以后还请称他为九先生。啊，是。可是眼下……放心，我说2个时辰就是2个时辰。不过，要劳烦一下展捕头了。请世子殿下尽管吩咐。还请你跑一趟东水门，去查一查往西市酒楼送鱼的都有哪些鱼贩。是。哎，九先生不是说死者用餐应该在小店铺吗？那鱼贩为何专程送货到小店铺啊？鱼是娇贵食材，运送途中难免会有损伤，卖鱼的鱼贩就会把那些死伤的鱼留着自己吃，或者贱卖给小贩铺。找到鱼贩，就可以找到买鱼的饭铺。下官明白了。可是成王这……九先生初来乍到，我先带他逛一圈，1个时辰即可。白风，驾车。是。1个时辰。要不就那家吧，这家挺好。是啊。钟永侯为了相助太子，还真是不遗余力，竟然把你也裹挟进来。我本就想找机会介入刑狱之事，他们此举正合我意，也帮你省了不少麻烦。我不怕麻烦，但是此事背后牵扯甚广，我是怕你冒险出头。今日你也见了成王的嘴脸，应知他与太子已势成水火，搞不好就会陷入党争，沦为他人的工具。我不怕，但你放心，我会小心行事的。不管是为了受害女子，还是为晋王和我爹沉冤昭雪，对于此案，我都是势在必行。好，你尽管放手去做，只需心存戒备即可。今日我已在圣上面前过了明路，往后刑部的所有案子，你皆可经手。谢谢。你为何带我来这翼王府？带你来见个人，正好甩掉那些淫种。这怎么会这么冷清？这没有王爷的王府，怎么会不冷清呢？七哥，你怎么这么早就来了？赶紧把衣服穿好。昨晚去哪儿鬼混了？小婉儿，七哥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万一小婉儿看上我秀色可餐，可不能怪我哦。殿下多虑，白首不离，夫人与翼王也真是情深意笃。夫人送你这木簪，恐怕也是希望你我能够相携白首吧。可若是你遇难了，我绝对不会殉节，哪怕是穷尽碧落黄泉，我也会把害你的人都追捕归案。你这一席话，甚是令我放心呐。你大可放心，就算是你死了，我也会好好活着。放心，那你也放心，我定不会死在你前面。主子，那几条狗被我绕到庄永侯府去了。让哥祖带他们去京城溜溜，省得碍手碍脚。是，殿下，九先生，下官小有所得，郑府尹早已恭候多时了。请展捕头带路。别在这儿动手动脚，以后不给你坐1辆马车。别在这儿啊，那其他地方就可以。嘿嘿。二位辛苦了。适才我在想，3位受害者之间毫无关联，他们去做事的地方跟抛尸之处也相隔甚远。行凶之人是在哪儿把他们掳走的？郑府尹莫急，先有劳展捕头拿一些红线绳、红笔，还有雀眼网钉来。
是。殿下要这些物事有何用啊？行凶人至今未留下任何线索，说明此人行事十分谨慎周密。这类人通常会找自己熟悉的地方作案，并提前计划好作案时间、作案路线。他仅隔半月就要作案一次，若是独立经营裁缝铺，不可能有时间满京城的寻找受害人；若是经常的关门歇业，必定会引人怀疑。所以，可以通过他3次抛尸地点，推算出他大致的行凶之处。可是这3处相距并不近呢。殿下，还请斩捕头把这些网钉都摁在鱼图上，作案人抛尸的地方。第1名死者在玉水桥下，第2名死者在废弃旧宅，第3名在暗巷。洪生，我朝3更宵禁，5更开禁通行。行凶人若要避人耳目，需要在这2个更次之间抛尸并返回住所，并且不能使用推车或是骑马运送尸身。一个普通身量的壮年背着近100来斤的尸身，一个时辰走4、5里地，已然不易。算上中途休息、躲避巡访、处理尸身，至少需要1个半时辰。剩下的时间正好可以回到住所，休整开业。这片区域距离每个抛尸地点都在5里范围内。白风，你带上人去查查，这个区域里有哪些带着楼梯的铺面。行凶人虽有可能是裁缝，不过他的铺面未必就是他自己的。属下明白。不只是店铺，殿下说行凶人行事周密，在这周围很有可能另有藏身之处，所有带楼梯的宅子都要查。是。哎，白风，再过几个时辰就是限期最后一天，拿着令牌，今天顾不了宵禁了，快去吧。殿下，下官已在西市找到几家卖鱼片粥的小店。我与你一同去西市查问鱼贩。是。我想去趟义庄，看看能否从尸身上找到新的线索。下官陪九先生走一趟，殿下尽管放心。若有万一，记得用赤火。你身边的那位，可是大长公主的义孙女儿？回陛下，是。前晚参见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安。不必多礼。谢陛下。大长公主已经将你在荆州的事情都知会朕了，在信中还特意提到，让朕照顾好她的九丫头，如若不好，她就抡着鞭子来京城，朕是甚怕呀。陛下放心，美女定会照顾好自己，不使大长公主忧心。陛下不必担心，美女给大长公主开的方子有清心去火的功效。她老人家已很久不抡鞭子了。这秦九娘子的医术如此高明，还能令人改了脾性？陛下，婉儿妹妹的医术，我可是亲眼所见，在荆州大家都称她小医仙呢。中有侯府竟出了位治病救人的小医仙，真是功德无量啊！这可比京城第一才女这般华而不实的名头要强上100倍。女子之才各有千秋，何必起比较之心呢？无论是书画医术，还是女工烹饪，凡是明大义、懂事理的女子，皆令人可敬可佩。哎，好，秦九娘子所言甚得朕心呐，过月吧。谢陛下。魏王世子殿外候旨觐见。哦，七郎来了，快去。圣上，万岁万安，心岁安康。免礼吧。谢陛下。
来啊，给七郎换个大杯，把刚才那杯酒给朕补上。瑞王世子请。哎呦，颇有乃父之风啊！元庆，再给瑞王世子斟上。是。看七郎喝酒，朕的心里甚是痛快。好酒量！圣上，虽为家宴，但臣有事不得不奏。宗卿有何事启奏啊？启禀陛下，新年之夜，百姓们欢庆新岁之时，然臣想起了那些惨死的民女及他们的家人，心中实在难安呐。他们心怀怨愤，又如何过好这佳节？此案限期已到，烦请太子殿下明示案情进展，以安民心。回禀父皇，此案已有重大进展，不日即将告破。有何进展？儿臣，臣有本上奏。准。启禀陛下，京城民女案今日已然告破，只因太子殿下不愿在除夕家宴之上提起此事，臣才未敢上报。此乃京兆府正府尹亲自所写的结案奏折，还请圣上御览。行凶人冷血残暴，多亏了京兆府占卜头及时赶到，才救下了无辜少女。这裁缝因嫉恨高价女子而残忍杀人，本朝之下，既然还有如此这般龌龊狠毒之人。启禀陛下，此人因自幼被生母虐待而落下心结，虽其残暴之处不止一连，但毕竟是因个人际遇所致，而与朝政无关。此番鬼奇命案能在几日之内得以告破，恰巧说明本朝朝政清明。如此甚好，都起来说话吧。谢陛下。太子跟正卿都辛苦。七郎在。他们所说的秦九娘以仙之名，可属实？秦九娘子确实诊治过大长公主。民女见过陛下。你可有把握为太后诊病？回禀陛下，民女愿尽力一试。此事关系着太后的生死，朕岂能有你一事？陛下，民女的尽力一试，是指还未了解太后的病情。医者并非神仙，在未见到病人之前，实在无从得知是否有把握。所以，是否要民女一试，还请陛下定夺。这么说来，你治好了，算是你的本事；若治不好，就是圣上用人的过错。小小年纪，倒是好算计呀！侄儿妄语，请陛下恕罪。陛下，九娘子年纪还小，虽有天分，但是资历尚浅，还是让太医诊治吧。皇后太子，速去正华门，朕随后就到。此事关系到太后的安危，朕亲自带你去福宁宫。上殿来！
凶险，胡元正昨日又突发恶疾，无法前来。微臣已用尽办法，可是……秦九娘，你来。太后如何？头部无外伤，鼻腔中有血，口唇中却无，眼下青黑，嘴唇青紫，脏腑有肿胀，四肢僵硬不遂，因为寒邪入肝脾，久积成溃。四肢腠理为寒邪所侵，因常觉双腿发麻发寒而难以入睡。陈嬷嬷，太后在白日可有呕吐？如实说，不得有半点隐瞒。是。太后除了觉得双腿麻木，是否还有针刺般的疼？适才摔倒后，是否就不能说话了？这位娘子说的不错，白日里太后用过午膳之后，确实吐了，歇下之后便觉双腿又麻又疼，因而下午进食极少，适才摔了之后鼻子里见了血，之后不仅不能说话，连人也不甚清醒了。太后摔倒时，嬷嬷可在身边伺候？是，老奴当时虽然抱住了太后，但是没撑住，太后便摔在老奴身上了。陈嬷嬷及时抱住太后，那鼻血和昏迷也与外伤无关。陛下，民女可以确认，太后昏迷不醒是风邪入脑、血脉倾压所致。那可还救她？自太后发病到现在，可有1个时辰？还有3刻便足1个时辰。陛下，1个时辰内是风症急救的最佳时机。若陛下信得过，民女当放手一试。好，好，好，你需要用什么，做什么，他们都会配合你的。多谢陛下。陈嬷嬷，还请把太后。